欢迎来到星星频道，请点击订阅并关注，获取最新资讯。仅播2集收视率破 1.5， 杨紫让观众完全沉浸，央视成为收视率新黑马。仅播2集，家业在央8直接把收视干到了平均 1.19%， 峰值。从前一部接档剧 0.6% 的洼地起跳，硬生生蹿成一匹黑马。更有意思的是，这个成绩一边涨，豆瓣那边还在被1星差评刷屏，理由无非是杨紫演什么都一个样，大女主又来一套，典型的口碑先骂未尽，作品还没打开就先判死刑。但现实是，杨紫用短短2集，靠一个祠堂前退婚的高能场面，让不少观众，包括地铁上刷短视频的人，都老老实实从路人状态变成入坑。大家被打动的第一场戏其实特别老派，大禹、祠堂、凤冠、贵的、退婚，这些元素拎出来，任何一部古装都能用。但家业的差别在于细节。李珍贵在冰冷地砖上，嫁衣被雨水浸到近乎发没。那个曾经承诺要娶她的男人站在对面廊下，手里攥着的是要拿他这门亲事换取李家徽墨秘方的文书。族人虎视眈眈，交易赤裸裸写在纸上。他把凤冠当着所有人摘下来摔在地上，这门亲事我不认了。李家的墨方，你田家1根手指头都别想碰。台词不复杂，爽点很直接。但杨紫的表演撑住了那种鼻子发酸但眼泪死活不掉下来的倔强，眼眶通红，嘴唇抿紧，下巴轻颤，那股劲儿配合观众自己的情绪投射，就能让地铁里的陌生大叔忍不住探头看一眼这是哪部剧。说白了，观众看的是情绪兑现。家业选了一个过去很少被真正当主线拍的题材，徽墨非遗传承，把大女主的逆风翻盘跟手艺人家族的兴衰绑在一起。开局不是家国大义，也不是宫闱秘辛，而是李家供墨炸了，真的是物理意义上的炸。李景福熬了3天3夜才烧出来的供墨，装进御赐锦盒之后，竟然当场碎裂。皇帝震怒，李家从上到下几百口人噤若寒蝉，这不是偶然事故，而是整个家族饭碗要被砸的节奏。这里面最狠的一刀是李金水那句誓言。身为李家8房话事人，他在祖宗牌位前发誓，我李金水以8房话事人的身份，向列祖列宗起誓，此生不再踏进制墨房一步，8房子孙永不许碰墨。田小杰这场戏很难演，他跪着，杯绷得笔直，嘴上是永不许碰墨这种断腕式的表态，声音却在最后几字突然哽住，眼泪在眼眶里打转就是不掉，喉结滚了几下，把自己一辈子的心血亲手掐断的痛硬生生憋回去。观众能共情，做非遗的朋友更能感同身受。有人看完直接在朋友圈甩了一串哭脸，说这比杀了你还难受。但家业的聪明地方在于，他没有把这种家族灾难拍成大人们的戏剧独角戏，而是让观众从一个小孩的视角慢慢扎进这个世界。杨紫演的李珍在那时候其实还是孩子，她不理解供墨意味着什么，也不懂家族荣辱这些词，她只知道最疼她的阿爷突然不做墨了，把自己关在房里，茶饭不思，瘦成竹竿。剧本没有安排那种标准的童星嚎啕大哭桥段，而是用几个克制的镜头。小女孩趴在门缝，看见阿爷手抖着摸那块碎墨，然后转身跑到村口水井边，一点一点把碎墨捡起来包进手绢。动作简单，却正好扣住非遗手艺断了又续这条暗线。画面语言在这部剧里占了很大的比重。导演惠凯动之前拍《鬓边不是海棠红，我是刑警》，就已经证明自己在营造生活里的诗意方面很有心得。这次家业借着徽州灰瓦白墙、青砖窄巷、烟雨石桥，直接把水墨感铺到每一帧里。
观众说很多镜头像《中国国家地理》封面不是夸张，墙上斑驳的苔藓、屋檐滴水、河边洗衣的妇人，全都是真实环境里的细节，而不是棚里硬搭的假古风。很多人一口气截了20多张图，手机内存差点告急。这其实就是这部剧在质感上的底气。但也正因为整体风格偏写实，有一个槽点就被无限放大杨紫的滤镜。从田小杰脸上的折子，鱼尾纹到手上的老茧，你能清楚看到这是一张活了几十年的脸。镜头一切到杨紫，画风立刻变成2次元，磨皮磨得跟剥壳鸡蛋一样，毛孔不存在，皮肤反光，跟旁边的老戏骨像是不同渲染引擎。网友调侃跨次元滤镜，这不是刻薄，而是实话。尤其是放在一个打着历史证据、非遗传承标签的项目里，这种美颜反而削弱了本来可以很有质感的真实感。你想想《大明王朝1566》里陈宝国脸上的斑斑点点，那种粗粝反而让角色可信。滤镜吐槽归吐槽，回到表演本身，杨紫在家业里还是撑住了大女主的基本盘。李珍这个人物，从不懂事的小孩一路长成扛起家业的一家之主，需要一条清晰的成长曲线。前2集里最打动人的戏都集中在他和阿爷和家族禁令之间。那场他偷偷跑进磨坊想自己是磨，结果被李金水当场抓住的戏很典型。李金水板着脸要打他，他却一动不动地站着，脖子梗着，眼里全是泪花，又死不肯掉。那个瞬间，你能看到是一个孩子的委屈，也是一个未来掌舵人的骨头硬。观众容易联想到他自己的路，从家有儿女被换角的小童星，到被说不够漂亮，当不了女主，一路硬扛出来。这种我不认输的劲头和角色的气质是叠加的。演员阵容上家业也挺有意思，用了不少戏一结束人就消失的那种强气场演员。傅大龙在这部戏里戏份不多，第1集就下线，但存在感极强。他演的阿爷李景福，从意气风发的制墨高手，到得知共墨毁坏那一刻的崩塌，是在几个眼神里完成。先是震惊，接着是瞬间被抽空的绝望，最后是彻底空洞。嘴角轻微抽动，话到嘴边又咽回去，人就像被瞬间石化。很多观众说这种演员就是出场即巅峰，哪怕只有10分钟，也够你记一辈子。这话不夸张。韩东君这次的造型则是另外一种风味，他演的是李珍的青梅竹马，做鱼灯的手艺人，一上来就粗布短打，光膀子扎鱼灯，满身竹屑和颜料，那种粗粝感和劳动者的肌肉线条，远比一堆锦衣华服的贵公子更有说服力。和杨紫对戏时，2个人从小一起长大，互对打嘴仗，但眼神里时不时冒出来的暧昧情绪，又明显不是纯兄妹情。青梅竹马的好处就在这儿，观众一眼能看出他们关系不简单，但剧又不急着摊牌，这种节奏比很多上来就强行一见钟情的爱情线舒服太多。回到数据，家业首播当晚，在央八能从0.6%底盘拉到1.19%平均收视峰值。这个走势对现在剧集普遍高开低走的环境来说很罕见，而且要注意，这是在豆瓣还没开分或者刚开就被1星提前埋伏的前提下完成的。也就是说，真正点开看的人和只在评论区吵架的人是2个群体。有人说大女主套路看腻了，这没错，但家业起码在题材选择上绕开了烂大街的宫斗宅斗，把一个家和一个业绑在一起，用徽墨这个具体的手艺去承载逆袭故事，这就已经比一堆流水线剧集多了一点新鲜感。当然，收视是好消息，但接下来能不能把这匹黑马跑完整程，还得看剧本后劲。前2集铺的是家族灭顶之灾和小人物的抗争之心，后面要讲的是
一个从小被家族誓言禁止碰墨的姑娘，凭什么有资格、有能力去重新撑起这个家业？她手里那点从雨里拾回来的碎墨，究竟能不能烧出一块真正意义上的贡墨？这是家业留给观众的核心悬念，也是这部剧能不能在大女主赛道里杀出重围的关键。接下来，市场会用收视曲线和口碑走向来回答。